跟孔子吃饭要注意什么？小哥，夫子说饭前要洗手。嗨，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。你怎么吃啊？吃手抓饭不香吗？我去洗个手。如果孔子给你夹菜，一定要当场感谢。吃点韭菜补补，谢谢叔。来，吃个鸡腿补补，看你都瘦成啥样了。谢谢叔。啊，还有，不能当众啃骨头、扒拉菜、剔牙、吧唧嘴。还吃不吃啊？饭后要主动收拾碗碟。我来洗碗。哎呀，不用。哎，洗吧。啊，好，你们洗吧。洗碗前，我要宣布一个好消息：丑小绿给小读者创作的新书《历史为什么古人生活篇》和帝王篇上市了，让你从普通人和帝王两个视角了解历史。古人怎么吃，怎么玩，怎么装死？乾隆拉肚子过冬天怎么办？历史为什么系列图书全都有答案，有趣更有料，让历史从此变得更好玩。赶紧洗碗去，我看姚明是怎么吐槽我的。